回违三年，五月天再次用歌声震撼北京。一连三天的演唱会，30万歌迷用荧光棒挥舞出一片蓝海，伴随着《憨人》《派对动物》等一首首脍炙人口的好歌，全场焕发着五月天歌曲独有的顽强生命力。成军17年的五月天，团员之间的感情已经不足以用好朋友形容。舞台上举起装满酸奶的酒杯，彼此交杯致敬17年兄弟情。我在讲话，你们不要在旁边秀恩爱，好不好？怎样？你会，我也会啊。是五月天相隔3年后再次登上鸟巢。相比其他歌手担忧销售情况，五月天3天演唱会场场爆满，再再证明这支天团难以匹敌的吸金能力。在彩虹灯光照射下，10万人大合唱五月天名曲《倔强》，齐声唱出勇敢追梦的精神，为2016年 Just Rock It 演唱会中国巡回站画上美丽的注脚。